故意偷走外婆的遗物，又在众人面前说出只有我碰过那个盒子，目的就是坐实我从乡下来，手脚不干净的传言，好让母亲对我这个亲生女儿彻底失望。看着她的背影，我勾了勾唇，好戏就要开始喽。我并没有听唐寅的话去帮她取盒子，而是转头去了相反的方向。我记得这本书里写过，在这场晚宴上，明家老爷子因为心梗死在了后花园，这也为后面的唐家破产奠定了基础。果不其然，等我到了后花园，远远的便看到一个白发苍苍的老人捂着胸口，难受的瘫坐在轮椅上。我连忙上前，一手顺着他的胸口，一边问：“爷爷，你的药呢？”明老爷子费劲的抬手指了指自己的口袋，此时他的脸色已经开始变得惨白。我连忙伸手从口袋里摸了摸，还真摸到了一个小瓶子。我倒出来2粒药，塞进了明老爷子的嘴里。但是此时明老爷子的意识已经在慢慢的消散，根本没有吞咽的动作。我眯了眯眼，抬眼看着后花园里浇花用的自来水的水龙头，想也没想就摘了一个较大的叶子，去水龙头上接了一点水，轻轻地喂进老爷子的嘴里。因为水的助力，药丸被咽了下去，老爷子的脸色也慢慢的变得正常起来。我也看清楚了明老爷子的脸，威风凛凛，严肃庄重，确实担得起大将军这个名号。他一清醒过来，没有首先道谢，反而看到我手心里的树叶子和一旁的水龙头，拧起来眉头，厉声呵斥：“你这女娃，竟给我喝这水！”我无语。书上说明老爷子脾气古怪，当真还一点没有作假，都这时候了，注意力竟然还在这水上。只要能活命，刚刚别说是自来水，就是水洼里的雨水，我都得给你喝。我昂首挺胸，眼睛泛着冷静睿智的光芒。这一刻，即便是身陷黑暗，都好像在熠熠生辉一般。明老爷子听到我的话，浑身一颤，好像又回到了年轻时的战场。在那看不到头的草地上，班长也是这样，用这种眼神看着他们，只要能活命，就是草鞋树根，我们都得吃。半晌后，明老爷子声音带着颤抖：“女儿，你叫什么名字？”我倒是落落大方，我叫唐晶。明老爷子听到我的名字，突然眼前一亮：“哎呦，你就是唐家的女娃啊！”我疑惑，我不是刚回唐家吗？这明老爷子怎么好像认识我一样？好孩子，好孩子。明老爷子现在是越看我越喜欢。你现在不在大厅，咋就跑到这里来了？我眨了眨眼，解释道：“妹妹让我去拿妈妈的红木盒子，但是我不知道路。”窘迫感被我拿捏得恰到好处。明老爷子本就看我顺眼，现在看到我露出窘迫的表情，顿时正义赶上来了，呵斥道：“这唐家是怎么办事的？不知道你刚回来吗？还来指使你干活？等着，老头子，我跟你一块去。这唐家我来过几次，倒也算是熟悉。”我目的达成，开心的笑得眉眼弯弯，谢谢爷爷。回去的路上，明老爷子拿着红木盒子，我帮明老爷子推着轮椅，俩人颇有一番相见如故的意思。但是刚走到大厅门口，就听见了里面熙熙攘攘的吵闹声，隐隐约约还能听到有人喊我的名字。我唇角抑制不住的勾了勾，蛆虫们这是行动了。但是我表面上却异常的淡定无措，弯腰轻声对着明老爷子说了一句：“爷爷，您在这里等我，好像是妈妈和妹妹在喊我，我去看一下。”还没等明老爷子说话，我就已经拿着盒子提着裙摆跑了。和书上写的一样，此时的唐寅焦急地站在唐母边上：“妈妈，您不要着急，姐姐应该很快就来了。”站在唐寅身边的女人，一身淡色旗袍，头发挽起，优雅精致。我整个人愣在原地，双眼猩红地看着眼前的女人，浑身止不住的颤抖，和我那个世界因为肝癌去世都没能最后见一面的亲生妈妈一模一样。妈妈，我站在原地不敢向前，生怕这一眼是自己的错觉。唐母萧晴兰看着眼前泪流满面，看着自己的女儿，心里莫名一疼，到底是自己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招了招手，温柔道：“晶晶，你来了，来妈妈这边。”我抿紧了唇，克制着想要抱着她嚎啕大哭的情绪，缓步走到她跟前。是妈妈，真的是妈妈。唐寅眯了眯眼，鲜红的指甲狠狠地陷进了掌心。不对，她不是早就私下警告过我，让我不要随便喊妈妈的吗？现在怎么回事？况且就是因为我死活不肯叫妈妈，唐母才对我没有什么感情。现在听到我喊妈妈，唐母明显情绪放温柔了。不行，计划都走到这里了，不能功亏一篑。想到这里，他深吸了一口气，换上一副天真的表情：“姐姐，你来得正好，刚刚可吓死我和妈妈了，也怪我没看好姐姐，你这刚来唐家可别走丢了。”瞧这话说的，不是明显告诉他我是个外人。对了，姐姐，你帮妈妈拿的簪子呢？唐寅问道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将心底的所有情绪克制住，戏总得要演的。我抬手将盒子递给唐寅，在这。唐寅接过去的时候，明显唇角狠厉的勾了勾，尽管幅度不大，可还是被我捕捉到了。呵呵，沉不住气，可是演戏的一大禁忌啊！盒子里怎么什么也没有？姐姐，妈妈的簪子呢？你不会是把妈妈的簪子给搞丢了吧？声音极其夸张刺耳，整个大厅都回荡着尖锐的叫声。热闹的大厅瞬间安静了下来，刚刚还在攀谈的达官显贵、富婆土豪们瞬间目光都带着看热闹的心态聚焦了过来。唐寅继续焦急说道：“姐姐，你是不是拿妈妈的簪子了？那里面装的可是外婆留给妈妈的遗物，你怎么能不说一声就拿走呢？你不知道这对妈妈多珍贵？别闹了，快点还给妈妈吧。”这句话就好像是彻底的坐实了是我拿走的一样。果不其然，大厅里所有人听到这个消息，看我的目光都带上不友善。这在穷地方长大的就是手脚不干净，就是亲生的又能怎么样？这么久不见面，肯定没什么感情，倒还不如个养女重感情。哎，这唐家有好戏看喽！我在流言碎语的指责声中并没有慌，反而很是淡定的抬头看着萧晴兰：“妈妈，不是我拿的，是姐姐让我去帮你拿盒子，我照做的。拿盒子的时候，房间里佣人都在，断然不会有问题。”我的声音不大，但是铿锵有力，整个大厅听得清清楚楚。唐寅故意不饶道：“可是在这路上还有那么长的时间，万一要是再来的路上你就心生歹念，这也没人知道啊。”心生歹念4个字太扎耳了，萧晴兰听后瞬间皱起眉。就说我刚回唐家，有些不熟，但是终究是自己的亲生骨肉，让人用这么恶毒的话指责当妈的，心里肯定也不好受。瞬间眸子有些责备地瞪了一眼唐寅。此时的唐寅正沉浸在自己即将胜利的喜悦中，哪还顾及上他的眼神？可就在这时，一道低沉苍老但是却带着威严的声音响了起来，打破了眼前的平静。唐小姐，这意思是我明某偷你家东西了。人群让开，一个威风凛凛的老者坐在轮椅上，被身后一身穿军装的排长推上前。这不是开国大将军明老爷子吗？
明家可是比唐家高了好几个档次的，那是顶尖的豪门世家，说他偷东西不是无稽之谈。唐英没有想到苏老爷子帮我说话，脸色顿时尴尬了些，带着讨好道：“您爷爷，我们没有说您，没有说我。”明老爷子冷哼了一声，手里的拐杖戳着地板砰砰砰的响，足以看出他的怒火。那盒子是我拿着回来的，那女娃都没碰，丢了什么东西？不就是说我这老头子拿的？唐英自然知道明家他们惹不起，脸色顿时变得惨白。明老爷子呵斥完了唐莹，转头看向我，刚准备说话，结果先看到了我胳膊上刺目的红印，声音一下子就拔高了起来：“谁掐了你胳膊？唐家人就是这么对你的？”我眨眨眼，看了看胳膊上的红印，才想起来是刚刚唐莹掐的。这名老爷子身居高位习惯了，又是当兵出身，向来直言直语，压根就没打算给唐家留面子。我倒是觉得他挺可爱的，安抚道：“没事，就是不小心磕的，一会就好了。妈妈还在。”我虽然烦唐莹，但是还不想给妈妈添麻烦。可是明老爷子却不听，手里的拐杖狠狠地敲了敲地板，怒道：“小刘，给臭小子打电话，让他马上过来。”身后一身军装的刘排长愣了一下，回道：“可是少年今天说有个会很重要。”明老爷子气势如虹地回道：“会，开个屁的会！未婚妻都让人欺负了，还开会？让他赶紧过来，马不停蹄地滚过来！”刘排长一脸震惊：“少爷啥时候有未婚妻了？”我懵了，这老爷子怎么还乱点鸳鸯谱？刘排长不敢违抗老将军的命令，拿着手机转身拨了电话，随后收起一脸的刺，笑呵呵地看着我：“女娃别怕，这唐家不好好对你，来我们明家就是了。我家臭小子刚好缺个未来媳妇儿。虽然那个臭小子脾气差，跟个冰块一样冷冰冰的，还毛病多，但是他抗打，以后你不用吃闷气，想打就打，别打死就成。”刘排长抽了抽嘴角，少爷那么优秀的人打在老将军嘴里成了个小混混。众人一脸吃瓜表情。明家只有一位少爷，那就是明台。他是谁？他可是明家的掌权人，明氏集团的总裁，随便一句话就可以让华国经济陷入瘫痪的人物，就连安国总统见到他都得笑呵呵的不敢造次。唐英听到明老爷子的话，瞪大了眼睛，一口气差点没上来背过去。凭什么？明家是眼瞎吗？看上这个乡巴佬，全场最淡定的恐怕只有我了。这本我的6个大佬哥哥我没有看完，就只看了一点点，除了眼前的明老爷子，从头到尾也没出现个其他的姓名的人物。既然前面没有出现，那估计就是路人甲了。只要我不跟男主产生纠葛就没事，闹成这样，唐母唐父也不能不管，只能陪笑给明老爷子道歉，说小孩子之间的矛盾罢了，让唐英给我道歉。唐英到底是做不到在众人面前给一个瞧不上的人道歉，于是拉着我进了花园。唐英捏紧了手指，咬牙切齿说出口：“姐姐，对不起，是我不懂事，你不要怪我，好不好？”我环视了一下四周，是个偏角处，这唐英还挺要脸的，找了个这么偏僻的角落道歉，真是难为他。只不过这么好的地理位置不做点什么，是不是就有些太对不起唐英的煞费苦心了？呵呵。我淡定的抬手，狠狠地扇在了他惺惺作态的右脸上。唐莹，这一巴掌是因为你污蔑我。紧接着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再次抬起手，重重地扇在了他左脸上。唐莹，这一巴掌打的是你狼心狗肺，吃里扒外。我清晰地记得，唐家之所以那么快破产，是因为唐英勾结了对立公司的一个小白脸，甚至在最后的关头还偷拿了家里保命钱，逃到了国外。唐英整个人愣在原地，反应过来后，抓狂地上前就要撕咬我。你竟然敢打我！我要弄死你！啊！我虽然瘦，但是之前演戏学了不少的格斗术，知道擒贼先擒哪里。我随便伸手就抓住了他的一个穴位上，阻止了他的进攻，狠狠地扯住他的头发，厉声道：“你要是想继续在唐家待着，就给我把你的爪子磨平，把心里那些小九九抹杀掉，否则我不介意多个死于非命的妹妹。”我眼睛猩红，带着刻骨的狠厉，像是地狱里出来的魔鬼。唐英被吓得愣住，浑身颤抖。你，呵呵！我一把甩开他，从容不迫地从口袋里拿出来一张湿巾，仔仔细细地擦着自己的手指，脏死了，真脏。在花园的东南角，有个男人漫不经心地看着这一幕，俊美的脸上带着几分的玩味，薄唇勾起。那个女人狠厉的手段，倒是和自己有几分相似。手机里催促声还在继续：“少爷，您还没有到吗？”老将军又发脾气了。明台被拉回思绪，脸上表情收起：“马上就到。”另一边，唐英被甩了2个耳光后，捂着脸跑了，约莫着是进屋告状去了。我冷嗤了一声，根本不在乎，优雅地丢掉手里擦手的湿巾，抬头，顷刻间撞入了一双幽深如寒潭的眸子，那双眸子好像要吸人魂魄一般。我微微皱眉，我知道刚刚自己扇唐英的那2巴掌，怕是被这个男人看到了。我缓缓抬起手，握成拳头，随后伸出一根大拇指在脖子前横着画了一下，威胁之意很是明显。随后不管眼前的男人什么表情，转身进了大厅。明台黑沉的眸子闪烁着浓烈的玩味，实在没有忍住，唇角抑制不住地笑了出来。他这是被人威胁了。我一进门就看到唐英抱着父母姑父，捂着脸哇哇大哭：“爸爸妈妈，你看姐姐，她打我，呜，好痛啊！”明老爷子气宇轩昂地说道：“一点小伤就哭哭啼啼，哪有大家闺秀的样子？”想当年老头子，我腿上中了3颗子弹都没哼一声。此时姑父姑母就算是想安慰都不敢开口了。老爷子说完，抬头看向一处，突然傲娇地哼了一声，拐杖敲了敲地板：“臭小子，滚过来！”一身金贵西装的男人走到明老爷子面前：“爷爷，你不是说身体不舒服，要不要去医院？”我一脸震惊，等会这个男人怎么这么熟悉？他不就是刚刚花园里看到的那个？我感觉自己的脑子嗡的一下就炸了，完蛋了！我在明老爷子面前树立的娇弱淑女形象被他孙子发现是假的了。明老爷子突然对着我招手：“女娃，过来！”我深吸了一口气，皮笑肉不笑的上前：“明爷爷。”明台挑了一下眉，小姑娘现在这模样可比刚刚花园里乖顺得多，像是一只收起刺的小刺猬。阿台，之前不是说过你跟唐家女儿有过娃娃亲吗？这就是你未婚妻，你们2个认识一下。明台一脸迷茫，面无表情地看着明老爷子：“爷爷，这是我怎么不知道？别说他了，就连姑母姑父都一脸懵。明老，这是不是搞错了？”明老爷子哼了一声：“老头子，我还能骗你们不成？是10几年前老唐下棋的时候输了，把他孙女输给我们明家了。哼，咋着？还想不认账？下棋的时候打赌输了，这也算？”唐父和唐母对视了一眼，在眼睛里都看到了不敢相信。
唐家老爷子和明家老爷子是战友，俩人经常一起下棋，打赌输了确实是常事，但是这个赌注他们却还是第一次听到。而且现在唐老爷子还在国外医院看病，这也没处去核实啊。明台手指插在裤兜，一脸玩味看着我。爷爷，我觉得唐小姐似乎并不满意这场婚事啊，看着不情不愿的模样呢。她唇角带着笑，眉尾上扬，越看越欠抽。我牙根痒痒，这家伙是故意的。唐母看着我，满脸的担忧。晶晶，这婚事你同意吗？我深吸了一口气，刚准备开口，结果一声嘹亮的喊声打断了我的话。我不同意。刚刚极度的要将裙摆扯烂的唐莹，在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，眼睛顿时一亮，抬头欣喜地喊道：“大哥！”唐潇家里的6个哥哥因为不喜欢原主唐晶，所以上学的上学，上班的上班，没有一个来的。而书里对这个大哥大篇幅的描写，都在写他在宠唐莹这件事情上。这唐潇突然来，估计是给唐莹撑场子的。我皱了皱眉，我还是离他远点比较好。想到这里，脚尖默默地朝后挪了挪。唐莹一看到唐潇，就像是看到主心骨一样，红着眼眶飞奔过去，扯着他的袖子撒娇诉苦：“大哥，你终于回来了！呜呜，你看姐姐她打我，爸爸妈妈也不管我！呜呜！”唐潇自打进门，2只眼睛盯在我身上。我看到大哥气势汹汹地向我走来，一旁看热闹的明台皱了皱眉，神色也阴沉了下来，悄悄向前走了几步，确定要是唐潇敢动手，他就可以拦住他。唐夫唐母更是担心的想要阻止唐潇靠近我，只见唐潇却猛地一把抱住我，狠狠地揽进自己怀中，刚毅的眼睛慢慢升起雾气。晶晶，真好，你还活着，真好。我一脸疑惑，他不是来给唐英报仇的。在我呆愣的时候，只见唐潇拉起我的手，满是心疼的看了又看，嘀咕道：“你是不是傻？家里这么多佣人是吃干饭的吗？还用得着你上手打？有没有打疼？需不需要去医院？”眼前这个场景，别说唐莹了，所有人都惊呆了。这个故事走向好像有些不太对劲。书里描写的大哥不是宠唐英狂魔吗？现在怎么对我开始嘘寒问暖了？唐英看着这一幕，猩红的眼睛里满是刻薄的嫉妒，面目扭曲的如同恶鬼。凭什么？凭什么这个乡巴佬得到了爸妈的关注也就算了，还得到了明家老爷子的庇佑，就连刚回来的大哥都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。不行，大哥是他最后的稻草了，他不能就这样轻易的丢掉。此时唐英歇斯底里的喊道：“大哥，我才是莹莹，你昨天不还给我打电话说今天回来给我撑场子的吗？”唐潇皱了皱眉，回头冷冷道：“吵什么吵？平日里花大价钱让你学的礼仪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”唐潇呵斥完唐莹，感觉浑身舒畅，他重生了，连他自己都不敢相信，在经历唐家破产、流落街头，靠我救济了他们，让他们东山再起后，他重生了。这是老天爷都在让他弥补他的后悔，这一世他一定要好好照顾我。唐英被他呵斥完，不敢相信地看着他，眸子里满是委屈的泪水。大哥，是姐姐打我的，是他先动手的。他清楚地知道，只要自己露出这样委屈的表情，大哥就会马上心疼自己。但是这一次却让他失望了。唐潇冷漠的表情一点都没有变，晶晶那么懂事，绝对不会无缘无故的打人，你肯定是招惹他的。唐潇气场强大，在他嘴里说出来的话，现场没有一个人敢反驳。你，我讨厌你们。唐英再怎么跋扈，到底是个女孩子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数落她，觉得自己的脸都被丢光了，跺了跺脚就跑上楼。我默默地抽了抽手，想把自己的手从唐潇手心里抽出来。大哥，你不上去看看妹妹吗？此时的唐潇已经换上一副温柔细腻的模样，哪还有刚刚的凶神恶煞？他满含轻柔地看着我，揉了揉我的头发，乖，别怕，大哥永远在你这边保护你。我一脸懵，好像有哪里不太对劲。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就看到唐潇已经转身走到一侧的明老爷子边上，恭敬地鞠了个躬，很是礼貌地喊人：“明爷爷好，这么久不见，您身体还是这么硬朗。”明老爷子小孩子赌气般冷哼了一声，哼。唐潇就像是没有听到，不动声色地继续说道：“刚刚听到明爷爷开玩笑说定娃娃亲，这晶晶还小，不急在这一时。”明老爷子一听他的话，凌冽的眉头顿时又皱了起来：“怎么，你们唐家输了还想不认账？”唐潇淡定回道：“明爷爷，这早就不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的时代了，儿孙自有儿孙福。我妹妹现在年纪小，订婚结婚属实收较早了些，更何况她还在读书，总不能耽误她考大学，您说是吧？”明老爷子拧起眉毛，被唐潇三言两语说得哑口无言，一时之间气得脖子都红了，伸着拐着戳了戳一旁的亲孙子，恨铁不成钢的咳嗽了一声，又狠狠地瞪了他一眼：“臭小子，赶紧说句话，要是把我孙媳妇给我弄丢了，老子打断你的腿！”明台接收到他爷爷的信号，勾了勾唇，道：“唐总说的对，这样属实是冒昧一些。”唐潇见他识时务，不由得点头：“谢明总谅解。”我听到他的话后，也彻底的松了一口气，紧绷的肩膀松了下来。我可不想刚来就嫁人，嫁的还是眼前这个明显不好惹的男人。之前在花园里我那么威胁他，要是真的嫁给他，还不知道他怎么对待自己呢。第二天我下楼的时候，大家都已经在餐桌前等我了。唐英一看到我下楼，脸上满是热情，只是眼睛还有些肿。“姐姐，早上好。”过于亲热的语调让我皱了皱眉，但还是点了点头。唐潇朝我招了招手，轻声道：“晶晶，过来坐我旁边。”我乖巧的点头。唐潇将一颗包好的鸡蛋放在我盘子里，轻声嘱咐道：“晶晶，吃鸡蛋。”我有些抗拒的看了眼水煮蛋，皱起的眉头满是厌恶。我最讨厌的东西就是水煮蛋了，尤其是蛋黄。以前当演员得维持身材，每天必须要吃的就是水煮蛋，导致我对水煮蛋都有心理阴影了。这时唐英热情地说：“姐姐，你昨晚上睡得好吗？妈妈跟我说你的房间是按照我的房间布置的，也不知道你习惯不习惯，要是哪里不满意就跟我说，我帮你修改。”我听到唐英拐弯抹角的声音，就控制不住的皱起眉，话里话外都在暗示我只是她的替身。呵呵，幼稚。不过现在看到唐英已经变得充满活力，昨天的事情好像都忘掉一样，看来她一大早就已经把爸爸妈妈哄好了。还不算啥，我再怎么不懂事，终究是爸爸妈妈的亲生骨肉，只要是回来了就不会再被送走了。但是唐英不一样，她本就是唐家收养的孩子，养了她这么久也算是仁至义尽。如果她要是不牢牢地抓住唐夫唐母，那么以后还真的不好说。在唐家，唐英她过的是什么日子？是衣食无忧、锦衣玉食的大小姐。如果要是真的离开了唐家，她什么也不是了。那种挤公交上学、住在小小出租房里的日子，她会甘心才怪。
堂母萧晴鸾心性单纯无害，没听出来唐英话里的意思。晶晶，你要是缺什么就和妈妈说。我不喜欢唐英，但是很喜欢这个妈妈。听到她关心自己，脸上生硬的线条马上变得柔和了不少。昨晚上睡得很好的，妈妈您不用担心。萧晴鸾一听松了一口气，那就好。对了，姐姐，刚刚爸爸妈妈问你想去哪个高中，我同学有在附中的，你要是去的话，我可以让他们照顾你一下哦。唐英弯着眉梢说道 ：“A 市附中是个中规中矩的高中，没有多好，也没有多差。”他的这话倒是让唐潇先皱起眉头，自己亲亲妹妹，怎么能上这么档次低的学校？不去附中，但硬件设施太差了。晶晶，哥哥认识百高的校长，哥哥给他们捐个实验楼，你就去那里上学吧。唐潇淡淡的说道。百高是 A 市名副其实的贵族学校，里面的学生非富即贵，他们上学只是为了混个文凭，学习好坏都无所谓，毕竟学完就直接出国上大学了。我知道唐潇对自己是好心，但是现在我好不容易有了重获一世的机会，我迫切的想要读书，不想荒废光阴。我坚定的说道，大哥，我不想去百高，我想去金高。这话一出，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。金高，这可是名副其实的学霸聚集地，金高的一本录取率达到了惊人的98%，所有人都挤破脑袋想要进去。但是金高的校长也是出了名的老顽固，死脑筋，绝不允许有人走后门，哪怕来的是省长的独生子，都得老老实实的参加入学考试，考不好照样刷下去。这唐潇有些犯难了。唐英冷笑了一声，装作好心的模样开口道：“姐姐，金高可不是说进就进的，我当初和六哥为了考进去，可是连续1年看书看到凌晨。”炫耀的语气溢于言表。即便是这样，他也只是闲踩合格线，而且现在还有2个月就高考了，金高的学习压力更大，姐姐会受不住的。我听到他这么说，抬着眸子，里面是毫不掩饰的嘲讽，是吗？那你俩属实够笨的。唐英气的脖子都红了。他的成绩虽说不上名列前茅，但是大家一听他在金高读书，都夸他前途可期，这还是第一次有人说他笨。我无视了他的怒气，放下手里的碗，大哥，我已经想好了，就去金高，你放心，我会靠自己的实力考上的。看到我笃定的模样，唐潇点了点头，好，大哥相信你。只不过你也别太有压力，大哥有钱，养你绰绰有余，就算是你后半辈子吃喝玩乐，大哥也养得起。他现在恨不得想养我一辈子，来弥补上辈子的遗憾。他自打重生回来，就为公司产生的破产项目进行评估的避让，再加上他现在还有上辈子创业建公司的经验，可以肯定的是，唐家绝对不会破产。我却不知道他心里所想，听到他说养自己，抽了抽嘴角，想到书里对唐家破产的描写，这以后谁养谁还不一定呢。其实我之所以笃定，也不单单只想挫一挫唐英的傲气，更重要的是我确实是有把握。上一世在娱乐圈，我走的是学霸精英路线，但是我当时没有考大学，为了弥补这个漏洞，我拼死拼活的学习，最终顺利的苟下来某佛的博士学位，这也顺利的立住了自己的人设。我就不信了，一个高中的考试能有我在某佛的博士论文难。去上学的车上，唐英满是傲气的勾着唇，他了解过以前我上的学就是乡下普通的高中，我的成绩还是中下游，就这样的还妄图跟他上一样的学校，痴心妄想，一会就有好戏看了。我懒得猜他心里的想法，闭着眼睛闭目养神。唐家离着金高并不远，没有多大一会就到了学校。一下车，一股带着青春肆意的气息扑面而来，即便是我沉寂了2世的心脏都忍不住的雀跃起来，唇角更是抑制不住的勾起。真好，曾经梦寐以求的地方终于实现了。虽说校长强硬的态度不给他们开后门，但是他也惧怕唐家的财力，战战兢兢的在校门口迎接，并且讨好的给我单独空出来了一间房间专门测试。一共测试的是4门，语数外加文综理赠任选其一。语数外150分，理综或者文综是300分，录取线为600分。我扫了一眼题目，抬手就开始刷做题。一旁的监考老师看到我的速度都惊住了，这孩子都不验算一下的吗？只是看了一眼题目就知道了答案。测试时间是4个小时，但是我只用了1个小时就放下了手里的笔。老师，可以了，我要交卷。监考老师问道，你不再做或者检查一下吗？我勾了勾唇，谢谢老师，但是不用了，分数应该够了。监考老师皱眉拿起我的卷子，好家伙，只做了前面的题目，后面空了一大半，这叫分数够了。唐潇自然也看到了我卷子后面是空白，猜想应该是题目太难我不会，安抚道没关系，大哥给你找更好的。一旁的监考老师李亮的阅卷速度很快，刚开始觉得这孩子没戏了，但是越看越惊讶，越看越震惊。我做的题目虽然少，但是全对，每个科目都这样。看到最后一加，好家伙，正好600分，1分不多，1分不少。眼前这个女孩子明显就是在控制自己的分数，要是让我全部做完，估计能进全年级前几名。不怕学生是学霸，就怕学生会控分啊。李亮老师捧着卷子，笑眯眯的上前打着商量，唐同学，你考得很好，已经过了分数线了呢，你看你有没有兴趣来我们 B 班呀？高3年级部有4个班 ，A 班、B 班、C 班和 D 班，按照成绩划分，最好的就是 A 班了。我歉意的看着李亮，抱歉老师，我想去 A 班。我的梦想可不仅仅局限于只上金高这么简单，我要做的是像上一世一样，在榜单上高高挂上自己的名字。校长眉开眼笑，立马应和，好，唐同学想去哪个班就去哪个班。李亮老师啊，你马上去联系刘老师，说他们班要进一个学生。笑话，虽说是按照成绩划分，但是唐同学明显是在控分啊，这正确率要是想考第1，绰绰有余啊。这可是个宝藏学生。李亮老师有些蔫蔫的，是。走了没有2步，又回头看向我，轻声说：“这刘老师脾气不太好，你要是在他那受了委屈，就来老师这里喊，老师永远欢迎你。”我点头道：“谢谢老师。”唐潇捧的卷子愣在了原地，仅仅做了一半的题目，就达到了惊人的600分，这不是神童是什么？办公室里，刘丽丽看着来报道的我，眼色瞬间冷了下来。你就是刚刚测试通过分数线的唐晶？我恭敬点头，是的，老师。刘丽丽冷着脸，上下扫看了我一样，脸上满是嘲讽。唐家还真有几分本事，能把一个刚过分数线的硬塞进了自己的 A 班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这个新来的会拉低他们班的分数线，会降低他们班的整体排名。这都快高考了，真不知道校长是怎么想的。越想越气，连带着所有的怒火都攻击在了我身上。你知道我这个班每年的平均分是多少吗？是680分，已经连续5年了。我刚刚算了一下，加上你的600分，整体降低到了660分。
这是什么水平？这是 C 班的平均水平，我们是 A 班。他气呼呼地指责着，手指狠狠地戳着桌面，发出砰砰砰的声音。我并没有被他的怒火影响到，反而很是淡定地看着他。如果我能把你们班的平均分调高到700分呢？刘丽丽听到这话，整个嗤笑了出来，说大话谁不会？还700分？你要是能考到700分，我让你做班长。我神色淡然，抬头瞥了眼不远处的监控，希望老师记住现在的话，不要反悔。刘丽丽一个白眼翻上天，可是她再怎么不情愿，到底是校长的命令，只能服从地领着我进了自己的 A 班。当我跟着刘丽丽踏进教室的那一刻，本来安静的教室变得窃窃私语起来。这女的是谁呀？转校生？不会吧，这还有2个月就高考了，现在来这里突击不就是死路一条？眼看着自己班里的纪律都乱了，刘丽丽气得皱着眉，用手狠狠地敲了敲讲桌。吵什么？都安静，这是我们班新来的转校生。随后又转头对我说道，行了，你也别傻站着了，去后面空座位上坐下吧。自始至终连想介绍我的名字都没有，语气里满是嫌弃。可我压根不在乎，不介绍还省得我费劲开口说话，正好。我扫了一眼教室，在看到一个身影的时候愣了一下。男生长着一张和自己近乎8分相似的脸，精致的像是橱柜里的男模手办，头发是浅色的麻黑色，成绩常年第1，无人超越。此时他抱着手臂桀骜地看着我，眸子里是明晃晃的嫌弃和嘲讽。这估计就是原主的六哥唐朗。对于他对自己充斥的敌意，我压根没理会，转头找了一个偏僻安静但是靠窗的角落坐了下来。刚坐下，书包里的手机就震动了一下，拿出来一看，是大哥唐潇发来的一条语音。我想也没想就摁了一下，低沉清冽的嗓音立马充斥在整个教室。晶晶，你好好上课，大哥先回去了，你和阿朗在一个班，要是有不懂的就问你六哥。阿朗，六哥。全班听到这个消息，惊恐地转头看向唐朗，他俩是兄妹。唐朗顿时黑了脸，想也没想就否定，看什么看，我只有一个妹妹，就是唐宁，可不是谁姓唐就是我们唐家人的。我被他小孩子赌气的语气说了一阵无语，我哪知道这语音怎么弄的是外放啊，而且那是大哥说的，又不是我说的，吵我发什么火？算了，我一个活了20几年的人，犯不着跟一个10几岁的孩子计较。没有反驳也没有解释，低头回了大哥几句话，就将手机关机塞进了书包，然后拿出书准备上课。大家一看没有八卦可以围观，顿时兴致缺缺地转回了头。这时铃声正好响了起来，刘丽丽冷声怒斥道，以后不允许在教室里带手机，还有几天摸底考试，上次 B 班差5分就和我们班平均分一样了，这次大家谁都不可以松懈，要是让我知道这次谁拖我们班级的后腿，就休怪我把他赶出去 A 班。这一有所指的话，就差没有指着我的鼻子说了。好了，大家拿出模拟试卷，我们今天来讲一下最后的压轴大题。我倒是淡定得很，把他的话当成了耳旁风，转了一下手里的笔，歪着头看着黑板上刘丽丽洋洋洒洒的开始写题目。听了没有10分钟，就已经皱起眉头，有些听不下去了。我揉了揉发胀的眉心，从书洞里掏出来别的科目的书，准备自学一下，省得自己睡过去。理综数学和英语我都不用担心，因为之前在读某佛博士的时候，主攻的就是数学、物理学和经济学，而且全程英语。就是语文我确实有些欠缺，文言文和古诗词我确实需要下功夫背一下，知道自己大概的定位后，我松了一口气。好好学几天语文，应该不会很拉胯，考700分应该没什么问题。一旁的唐朗看着我翻完一本书就去翻另一本书，就像是好奇宝宝一样，书还是崭新的，一个字都没写的那种，白眼差点翻上天。真不知道大哥是用了什么法子说服了校长，竟然破例收了一个学渣，还得安排进了 A 班，还真不如莹莹。虽然他是最后一个班级 D 班，至少他是凭借自己的实力考上的，哪像眼前的这位，上课开小差也就算了，竟然还光明正大的不听讲，辜负了大哥的一片良苦用心，实在是看不下去了，深吸了口气，冷声斥责道：“你能好好听课吗？”我翻语文书背古诗的节奏被打断，皱了皱眉：“你能上课别说话吗？”你，唐朗还是第一次被人这么正面硬刚，被堵得脸都涨红了，真是好心当成驴肝肺。就在这时，一道怒斥声从讲台上响起：“唐晶，上课说什么话？你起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。”刘丽丽铁青着脸看着我，我若面无表情地站起身，扫了一眼黑板上的题目，下一秒嫣红的唇轻启，答案是根号1/2。这话一出。